Thank you.
段掌声，我们有请达阳歌剧团再次上场，有请唱响合唱团二重唱演员许玉端、屈先刚向前接受献花。谢谢大家。台上红彤彤一片喜气洋洋，那唱响之城音乐会到这里圆满落幕了，谢谢您的出席，我们希望很快的再一次徜徉在美妙的音乐海洋中，祝各位晚安，谢谢。谢谢大家，我们后会有期。